台顶少年兄，手头的画笔在绣画，高山水流的声哨，回来啊，北方的雪水，回厝来避雨，故乡的石头，用水的雪水来存留，大稻埕的时代，大稻埕的工课，大稻埕的代志，尾后捡出当年的素材，甜到的南方的景致，可比雪溪。看完出天然的矿物质，写画出点在天然的土纸甲木棒，去寻紫色大稻埕的心跳。城市底的自然，自然来的城市，台顶少年兄的痉挛。